今年几岁了？今年84了。读小学几？二年级。你来自哪里？我来自参考四川中国家大学附属学校。你今天演讲的题目是什么？我的学校。漂亮不要水龙年龙水吗？漂亮个水对吧？很漂亮个水吗？你在学校学习什么语言？山中是山中是参与你好你喜欢学英语泰语吗？